那才是大波招。你跟老公讲话，这是大波。哇，又吐啦！一个拍就行了，两个拍他更吐。过来，太子在观众台啊，他快好个啦。不要过来，他不走来，这是啊，他鬼魂在叫呢。是啊。今天我要跟我老妈一起回去看看我外公外婆。给外公外婆报个喜哈。但是我觉得他们应该已经知道了，因为他们经常看看咱们视频啊。妈妈，哎，妈妈没事啊。你倒是怀我们有吗？我没吐啊，那我都好好了。那为什么我是个易吐体质嘞？查前天的时候也吐，也吐的厉害，结果这个二胎更厉害。没有没有，这二胎没有比爷爷那会厉害。我觉得更厉害，每顿都得吐。可能以前你婆婆也会吐吧。我那时候更厉害。他那会也不是很好。我也更厉害。啊，你以前也吐啊？哦。跟幺娘不搭。啊，唔嘛，我丢食袂落去啊。吐大便食袂落啊。我最吐一声无多，不要紧啊，不要紧啊。不要担心，我会吐。老妈，咱们准备走了呗？能出发了吗？等一会儿啊，我还要洗厨房啊。对。来干嘛？不不不不，你走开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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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拿这个能拿，能拿。你现在不要随便。厨房先送定，好烦哦！这样排队又很烦嘞。他们以前每次来我都给人家买洗发一起，你知道吗？对，不能让你接班。没有，不能让接班，直接出去的。不能让嫂子接班的。忘记老妈说的话了。老妈说什么？不能逞能。我没有逞能啊。那东西你能闻吗？你真的是。哦，也是。那怎么办？我就站在这里看。我们洗得很快，马上就可以走了。我坐下呗。可是妈妈闲不住啊，这样搞得很不自在。这样搞得咱们两个人好没用啊。把高的地方来的吧。哇，这人多力量真是大，这么快就好了。人多嘛，干活就很快啊。是，你看你有简历。走吧走吧，带老妈回娘家了。好，老妈赶紧放下。走了，老妈，快点找你爸爸妈妈去了。马上走。听到要去找爸爸妈妈，他也很开心。我知道。对呀。我哪里没用啊？就剩这一瓶了。我打算过几天再囤一些。刚好这次六幺八有活动哎，我给你们多囤一点。我怎么还没好啊？马上来啊。好吧。老妈，你这回娘家不积极，思想有问题，你知道吗？我很积极哦，昨天跑了不少呀，老妈连夜赶回来还不积极。我还想你昨天还会再去我那呢，结果你没去。外婆，你不想我吗？我想你呀、啊。你说想我多来看我。我改天从这回来，我就回来看你啊。那改天去我家呗。好吧。好，进。你好来了，欢迎。阿公，老妈，外婆也来了。老妈，没有，那个阿太，行，行行了，化行了。来给外公外婆报个喜啊！不，你欢喜姐了。哦，哎呦，你怎么在啊？一块四斤啊，不是哦。外婆说她有包粽子，叫咱们尝一下不好。尝一下味道，走，看一下。那个麻都吃，麻都吃了，我夹肠都带回家。姜，这姜怎么叫姜？姜怎么放放家去？就是没包料的嘛。对，这是纯粽子剪的，好像。这个我就能吃。妈，我唔麻吃，我唔麻吃。我就吃着发无味素的。你无吃无味素的。我呢度吃着面啊，吃啊是白糖的。我吃。嗯，我看看啦。
甜不甜？你买的吗？应该不会给到美丽。你买的吗？到心里去。小鸡，我是刚刚请我喝茶，他说不敢喝。然后我五婆再来加哈。啊，有刀呀。没啊，两婆都加都不。这孩子是真节俭。豆娘的古拉鸡吧。哦，不，皮不能吃哦。一两五两就开。哇，那赚的加最清皮。吃光光。不愧是属老鼠的。你才是大爆走啊！大爆走。你老公眼看就是大爆。今天哇！我是这样看呀，你这样看大爆啊。哦，